蓝牙模式。喂，喂喂喂喂，喂喂喂，白兰鸽，白兰鸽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我刚刚没有开那个话筒的音调，我再把它关一下。能听到我说话吗？那能听到我说话吗？外面出了太阳哎。那能听到我说话吗？能听到我说话扣个一，好吧。这个手机直播我觉得好丑哦。好了。连一都没有，那是听不到了。有声音了，那能听到我说话吗？有声音是能听到我说话，还是不能听到我说话？二，哭二是什么鬼？到底能不能听到我说话吗？能啊，好的，哎，完美。然后。你们吃了没？我们店铺晚上就开始营业了。今天先，我这都没搞懂怎么播的，这真的是一天天的，好烦哦，差点搞不懂了。要不我们先唱首歌试试？唱歌又还插电嘞，我先唱首歌好不好？可以让唱歌的客人上去，不行，因为那些客人他一般要抽烟，店里来的很多客人他们都要抽烟，然后只要有烟什么的，一入境我就会被封。不过也可以，以后再说。重点是先可以让他们用我这个手机唱，不能让他们在店里唱。店里唱的话，我不。如果我觉得你可以买一个这个话筒，能听到吉他的声音吗？鱼哥能听到吉他的声音吗？然后吉他和我的人声音量的配合大小。那我随便唱一下，你看一下我的人声和吉他的声音音量怎么调。人声大还是吉他大还是比较和谐，我要调一个大概的，就是听起来人声和吉他就是不要太突兀。如何似梦是
是我们短暂的相逢，缠绵细语，胭脂泪飘落伤口中，悠悠听风声，心痛回忆现在在月中，愁思恨难舍难重逢，沉醉痴人梦，今生已不再寻觅失去的容颜。我觉得可以，吉他的声音会不会太大，然后人声会不会太小，你觉得可以啊？如果我扫弦呢？今生已不再寻觅失去的容颜，叹息人只花一场，有过往只剩化线翅膀。啦啦啦啦啦，我现在最放松的姿势，这麦收音方式好像不太一样。你先做你最放松的。这个椅子有点冷，屁股凉。空调在那边，我这边有点冷，可是在空调那边就会有点曝光。吉他的声音再小一点。好的。这个话筒的收音怎么收音的呀？它很近，好像。我这么远一点，我就听不太开。我这么说话，你们能听到我的声音吗？但是我这么说话，我觉得就收音就比较好。它的收音好像就在这个，就对着它，嘴巴对上去。今生已不再寻觅失去的容颜，叹息。冷清花一场，有过往只剩花前痴梦。哒哒哒哒哒，能不能不唱了？鼻涕都流出来，鼻涕都流出来了。就近一点是吧？我说话就是这么说。好的，那口红都蹭在话筒上了。那我们先吃东西，我放伴奏，我看你们。哦，我都关机了。哦，放不了伴奏，就聊天嘛。你们在干嘛？你们聊天会不会无聊？我这么欢迎可可，我这么说话你们能听到吗？我想试一下这个话筒的收声距离有多远。这样说你们肯定能听到，但是我这样说，可可差点说可可晚上好的，终于看见你了。我以后每天都是下午2点到6点播，在店里播。我买了一套，我花了几百块钱买这套设备，有话筒。有那个直播的声卡什么的，买了这套设备都得。
切地来到这地方，放眼望去，一路春光不再。伴奏呢？欢迎哥哥，正对话筒才能听得到，侧面都听不见。我刚刚在侧面和人说话，你们都没听到哦。时光穿梭，哥哥，差点说晚上好了。我这里没有空调，空调在那边。白兰鸽，白兰鸽，你们能听到放的伴奏吗？那你们能听到放的伴奏吗？伴奏的在店里，对，我在店里。直到拥有了一切还是飞向。哇，这样好看哎。电脑放地上的，不是，我没有电脑，全是手机放音乐的手机，这手机是店里放音乐的。你们能听到伴奏吗？能听到伴奏的话给我说一下，然后伴奏的音量我可不可以再小一点，因为我这里听的话会稍微有点大，但我不知道你们那里听怎么样。你把说话那个麦音量调大，调到最大了啦，宇哥，谢哥哥的小画家，可以，我已经把这个麦的音量调到最大了，最大了。然后我现在把那个伴奏 BGM 放少一点可以吗？我先放小了，唱一句，我刚刚已经唱过了啦。伴奏音量可以，我调小了一点。你看、啊、我感觉这样，哎，就是反过去看天汉。店里的客人给我打电话，可能今晚要来，我问一下他，他太卡了。他叫什么名字来着？我忘了，我想一下。哎，傻婆娘，你们这样能听到我说话吧？他叫什么来着 ？ID， 微信叫。妹妹醒了，小姑娘这会儿才醒啊。上耳机，你看，我觉得你们不看我，看那一面好听，看一点。借我十年，借我亡命天涯的勇敢，借我说的出口。然后现在我把音乐再关小了一点可以吗？这样可以吗？他今早睡，早上才睡。嗯，我昨晚做梦，我昨天头很疼，我今天早上起来都我中间醒了一下，凌晨4点多的时候醒了吧。我那个头，我感觉我第一次感觉到头疼是，原来是这样子的，就一阵一阵的很疼，绞着疼。然后我还做梦，梦见我今天不是说2点播嘛，结果我发现我一觉睡到了5点，就是直接把直播的时间睡过了。
结果醒来发现是一场梦，吓死我了。近看光阴荏苒，见我一样无言。弟弟给我买的饭，刘德华是什么梗啊？是机器人啦。本来弟弟做饭的啦，然后他嫌做饭比较麻烦，他给我买了饭。我要摘牙套了。其实给你们看我店里的满天星好像也是不错的哈。我取牙套，啊，你和我都是孤独的鬼。傻婆娘的荧光棒，傻婆娘，你能听到我说话没？哇，感觉好香啊。能，好的。口水咽一咽。哎，这个声音真的是只能这样说话你们才能听到，这样说话你们都听不到，好烦呐。看我的辣椒，能看到吗？一碗辣椒面。如果我带你回我北方的家，带你回忆过去的年华。如果你愿意爱我的，你们都吃了没？宇哥，你吃饭了没？如果我带你回我北方的家，让你看那冬天的雪花。你是不是也会爱上他，远离阳光冰冷的花。看起来就辣。哥哥你吃辣吗？我们云贵昌很能吃辣的。饿了。我也饿。我第一次起这么早，我一般都是下午才起床。我连早餐都没吃，刘伟溜了。好了，傻婆娘你去吧，去吧，比嘎去。我连早餐都没有吃，哎，兄弟们。When I was younger, I would argue with my dad. Tell him that I hated him when I was talking back. Blocked his number. Can't believe that I did that. Now I didn't have a reason. Wish that I could take it back. But as the years went by, he was always by my side to wipe all of the tears I cried. Now that I'm older, realize my father was doing the best. 新疆吃辣吗？湖北有的吃辣，有的不吃辣。一桶泡面。我喜欢吃泡椒的，然后把那个辣椒一When my father lost his job, he held a home together for the family. He was strong, and as the years went by, he was always by my side to wipe all of the tears I cried. Now that I'm old.
藤椒泡面，藤椒泡面是什么什么牌子的？藤椒的味道。要吃那个泡椒的。叫什么泡面啊？什么牌子的？我把灯关了会不会好一点？我把后面的灯关了。然后靠一个吻，分不着距离。爱过无能为力的年纪，我一定。哎，鱼哥，鱼哥，你这个子爵提示的好明显呢。统一康师傅，康师傅牛肉面。孑然的深夜为你诵读，此曲正鱼哥也喜欢吃泡面，鱼哥也喜欢吃泡面。他说你这个子爵进来你知道吗？有那个他是那个贵族的特效，然后黄色的一大块。伯爵更明显了，别说伯爵了，昨天因为伯爵我们直播间搞了半天。价格也不续了，你续嘛，你续，你每个月的，你每个月的那个贡献完全可以开伯爵了。你才开了个子爵已经很低调了啦，我们直播间本来就没有贵族，你就开一个子爵嘛。你下次充值的时候你就续续好不好，不然浪费了。你看你每个月的贡献其实都可以开一个伯爵。好不好嘛？我们直播间好起来了，贵族就从鱼哥开始，以后还会有更多的贵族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是这首歌的名字吗？可可可可，你要不要开个游侠？游侠一个月50块钱，可以的。跟上我们贵族的步伐。你是我。深大的飞行，这样会不会好看点？又来了又来了，你还不如给我发个红包。昨天就是因为这种事情。好了，咱不说了，又这个。看嘛，鱼哥，大家其实看了我很久的那些弟弟们，他们都是这样想的。拜拜了，拜拜。的晚安是下意识的侧影，我留至
守着流失眠梦里好风收拾。你们觉得我这样用手机播可以吗？其实可以去院子里面播，夏天的时候，这几天太冷了，等夏天的时候我们去院子里面播，然后那些路过的学生可能还会看啊，他还在直播，我走去他们家。我以前夏天的时候，我会在院子里练琴。钓鱼吗？我不会钓鱼啊，就是钓鱼我姑爹和小姑喜欢钓鱼，我不会钓鱼啊。冬天还没过去，冷死了。夏天其实还好，等春天来了就近了。你在手机上看户外吗？户外钓鱼，你怎么没看过钓鱼？新疆没有鱼吗？新疆难道没有鱼吗？哇，我们昨天过了四星，你看我们今天的热度就是四万，平常都是三万。我多想再见你，哪怕匆匆一眼就别离。有啊，那你可以去钓啊。没有钓。我钓过鱼，我和姑爹钓过鱼，我和姑爹还有小姑，我在西安上学的时候钓过鱼，姑爹就负责钓鱼，我和小姑就在旁边烧烤，嘿嘿。太冷了，新疆冷不冷啊？新疆昼夜温差不是很大吗？看钓鱼，你怎么喜欢看钓鱼的？其实钓鱼很好玩的，但是我以后想的是，我老公钓鱼，我就在旁边搞烧烤啊，或者是说买点零食在旁边野炊，鱼太大了。谢谢哥哥的小飞碟。吃饱睡着没天藏，烟总化成鱼钓人。鱼钓人那个鱼得多大啊？我和姑爹把人钓，我和姑爹我们钓鱼钓过最大的好像是十斤，就一个湖里面十斤的鱼。哇，姑爹说他那是有史以来他钓的最大的。海豹，钓鱼哥，钓鱼，钓鱼，鱼哥好像有被冒犯到哎，笑死。说起来，忘记将将有。鱼哥算不算大鱼？
鱼哥你会钓鱼吗？鱼哥你会钓鱼吗？反正我是不会钓，但是我喜欢和别人一起去钓鱼，因为一般钓鱼都是在郊区，就会去那种有湖啊有河的，就很好玩，我喜欢玩。20多斤的莲，那个字认什么？莲雍吗？把人给拽走了。这个太难了吧。人没事吧？人会游泳吧？我不会游泳，我不会游泳。万一我被钓，我被那个鱼拽出去了，我就死路一条。乐乐到，干嘛呀？把我放最后都行。是这个，我没有太注意把谁放前面放后面呢，我只是根据那个截图来的，谁在前面我就先说谁。谁是？那你这样说以后我改。大哥说的都对，大哥说啥就是啥。嘿嘿，我吃完给大家唱歌哈，都是我这样不好。好的，好的。好多豆芽哦，好多豆芽哦。嗯，还行。他这个辣椒是单独放在一边的，就你能吃辣的人，你就根据你的情况来放，你想放多少放多少。然后我是全倒完了的。放了老干妈，你不放老干妈，老干妈不辣。老干妈一点辣味都没有。你喜欢老干妈？老干妈好吃吗？等我一下，我收拾一下垃圾，我吃不下了。
我去漱个口，然后漱个口，我来给你们唱歌。我漱个口，然后戴牙套。曾是少年，差不多同一个年纪离开家，离开家几里就可以叫天涯，是别人巧舌如簧，在书里找各种榜样，随时准备着各式各样的悲壮。差不多同一个年纪遇见他，遇见他几天就以为要出家，看不懂人走茶凉，在歌里找各种药方，深夜回忆着五颜六色的旧账。我经历满身伤痕还如此认真，山水高挑还奋不顾身，我经历万千心碎还深藏疑问，乌云滚滚还走马上人，我经历泪山河还如此诚恳，生死茫茫还心怀分寸，我经历人去楼空还有刀有盾，落叶纷纷。要不我们坐空调下面去试试，差不多同一个年纪，要不我们坐空调下面去试一下，这道理没有让生活，我拿过去试试。又不能哭哭啼啼在车里找各种 CD， 随时保护着若有若无的底气，我经历满身伤痕山水迢迢还奋不顾身，我经历万千心碎还深藏疑问，乌云滚滚还走马上人，我经历泪流成河还如此诚恳，生死茫茫分寸，我人去让都曝光，还有刀有盾，落叶纷纷还独自上阵，生在北方的小城，静静的朝白河边，为纪念他的宁静，
我的名字叫做安。乍暖还寒的春天，燕子飞过。奇怪奇怪，这样可以吗？白雪悄然的笑容，在我十八岁那一年，离开了他的视线，来到陌生的城市，我也许一去不返。在乍暖还寒的春天，燕子飞过田野，飞到陌生的城市，我的名字叫做安，我的名字叫做安，在这个陌生的世界，世界原来广阔辽远，怎么也望不到边，人和人越来越遥远，心变得冰冷漠然，我找到我的爱人，我从此一去不返，我告诉他我的名字，我的名字叫做安，我的名字叫做十八岁那一年，离开了他的视线，来到陌生的城市，我也许一去不返。穿白色的可能会好一点，但是我没有白色，冬天的我黑色比较。燕子飞过田野，飞到陌生的城市，我的名字叫做安，我的名字叫做安，在我思念的世界，世界原来广阔辽远，怎么也望不到边，人和人越来越遥远，心变得冰冷漠然，我找到我的爱人，我从此一去不返，我告诉他我的名字，我的名字叫做叫做安，在这个不安的世界，我的名字叫做安，在这个不安的世界，愿你在城市找到幸福，找到幸福啊，愿你在城市找到幸福。愿你在城市找到幸福，找到幸福。愿你在城市找到幸福，找到幸福。
知美丽的意义，不知空洞的美丽，飘飘然然空中见你。我还插个谱架，我怎么瘦了？就从昨天到今天突然就瘦了吧。我应该有个谱架，我这有个谱架，我拿下来。鱼哥你怎么说我好像瘦了？我是那个电脑直播看起来很胖吗？有点扎心的。但手机直播我觉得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怪怪的，可能不太习惯，但我看起来怪怪的。不会吧？那怎么会瘦呢？是我朝夕相伴触手可及的虚拟，陪着我像纸笔像自己像雨滴，看着我追呀追呀追落到云里。就手机直播东西太多了，光是手机都两个，插这么多东西。我得买个放，轻轻的我来了，这我轻轻的走，后面那个角落好像四层。对啊，就我拍照的地方。嗯，我得买一个放吉他的吉他架子，对。我却有你的吻，你的魂，你的心载着我飞呀飞呀飞，又过了一天。你是我朝夕相伴触手可及的虚拟，陪着我像纸笔像自己像，看着我追呀追呀追落到云里。是谁的新欢和旧爱？当你行走在黑夜里，看一次过散场的电影，醒来，发疯一样。
寻找，没有答案，你在黄昏时转身离开，一直到他从流光里匆匆赶来。能听我说话吗？上面都是照片，我以前刚开始就以前这个店铺刚开始开业的时候，我给客人拍的，就做个纪念嘛。然后以前你看，可能当时在一起的情侣来的这个店早就分开了，也有一些人是在我店里的时候认识然后在一起的，也有。唱歌。你是谁的喜欢和酒爱，三月份。你是谁的新欢或者旧爱，那岂不是黑历史都留下来了。哎，一个纪念嘛，这上面好几百张照片，全是一直到我那个前台全部都是。唱首歌试试。发疯一样的寻找，没有答案，你在黄昏时转身离开，简直太难了。要不我们唱首歌试试。我必须翘二郎腿，不然这个吉他放不稳。鱼哥，你可不可以录个屏，我看一下我直播，手机直播的时候是怎么样的。喂，我这，哎，你们记住我要买什么，我等我下播了嘛，我要买一个放吉他的谱架子，然后还要买个什么，还买个充电宝。你是手机看的直播吧？手机不会录吗？有没有人会录屏的？给我录个屏。暖阳下，我已芬芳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那座小桥上，你抚琴奏忧伤，桥边歌唱的小姑娘，你眼角在流淌。你说一个人在逞强，一个人念家乡，风化模样，你落我说桥边姑娘，你的芬芳，我把你放心上，刻在
心疼桥边姑娘，你的忧伤我把你放心房，不想让你流浪。感冒了，不加吉他加。我这凳子已经够小了。这样一姑娘，她有着长长的乌黑发，一双又明亮。姑娘，你让我心荡漾，小鹿在乱撞。你说无人在身旁，一个人在流浪。我鼻涕都要出来了。等我去拿点纸，太难了。我一不动，这空调因为空间比较大，但是我一不动就会冷。是谁的新欢和旧爱？如果他善待你的美丽，会不会对你手下留情？会不会一无所有？再见旧情人。你说的小凳子踩在脚下对吧？我知道，可是我不想买那么多东西，店里面本来就够小的。就能少买一点就少买一点，我宁愿翘二郎腿就少买那种小凳子，我也有家里面，但我不想拿店里来，店里放得太挤了不好。然后谱架我现在就有，旁边就放着谱架，吉他放一个，对，充电宝。吉他架子就是放下面的，放吉他的。吉他架子现在就买吉他架子，不然我忘了。长长的马尾，面朝大海。那是你
可是我觉得我手机播好像就是没有什么效果，好像看起来没有电脑直播好看，但是我觉得我本人肯定比手机播着，现实中本人比手机要好看。就一手机一直播就像你自拍一样，就会变丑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我感觉电脑直播的话好像大家就更有效果一点。感觉手机播别说过三星了，二星都难。2万好啊，我买一个多大的充电宝给我？2万毫安够吗？2万的吧。你吹灭最后的蜡烛，轻轻亲吻我的眼，你说亲爱的，你不在了。这外卖，我也是谁给我点的外卖呢？他走错了。还剩32块钱，再买一个吉他架子。你跳下去。欢迎流沙哥哥。哎，我感觉还不如在家播算了。我在家用电脑播，我还能暖和一点。然后你们，但是像我在店里播的话，过段时间他们开学了，就下午的时候也可以，就是有点客人，我是这样想的。我播我的客人喝他的。天哪，怎么可以这么冷？我觉得就当兼职吧，再怎么兼职，我也想把它做好啊，不然你既然你不把它做好，那你为什么要浪费你的精力去做这个？我还不如去到处玩，想去哪里去哪里。既然我做了，我花了我的精力和时间在这上面，那为什么不把它做好呢？欢迎皮皮乐。要么就不做，要么不能白做，烤炉在身边不就好了？应该把那个，重点是我怕手机直播效果不好。欢迎在天堂的神，我手机直播唱歌，你们刚刚听起来，因为像手机直播的话，它没电脑直播那么，电脑的话它有专业的声卡什么的那些东西，所有的都有，手机直播就一个，插就一个100多块钱的声卡，然后又插吉他又插，它其实就是一个收音的效果而已，没有什么用。
再买个小太阳。电脑播出的声音效果也没好到哪去，就店里播，但店里好冷哦。主要是电脑有美颜，这个手机直播我觉得。我刚开的灯，好像开的灯更丑一点。我自己的手机我看自己挺好看的，结果我用其他手机主播这种，哎，全是机器人，我还以为有人夸我呢。不是，我不焦虑，就是我现实生活中 我还挺好看的，我觉得就一上镜吧，一直播，这是一直播，我觉得什么鬼嘛。本来长得挺好看一姑娘，一上镜感觉唱首什么歌，唱一首放伴奏，唱一首歌，我觉得这样已经打败斗鱼大部分女主播，那是因为在你们心里。等我，别想多了。好的。可是我自己用手机看我的时候，就是用就进我的直播间看我的时候，我怎么这么丑？嗯，谢谢。泸沽湖虽然只是为了逗我开心，但我确实也开心。我们都这样想的。看我的戒指好不好看？戴了好多年的戒指，它是向日葵的。奇怪，你可以去听一下这首歌，这首歌好听。哎，不对呀、啊，以前不是这样子的，这个。十年以后你会相信吗？路过春秋
都写在身上，每次失望也不会太过悲伤。你会爱过他们，也会恨过他们，也会自己爬上水池的顶端。只是现在慢慢，只是终于慢慢，灯光灿烂，灯火辉煌，把我想要黑暗。伴奏的声音是不是很大？我觉得伴奏一大了，它就开始有那种噪音。喂喂，果然便宜还是不太行，便宜，也不太行。现在这首歌超好听。春秋都写在身上，每次失望也不会太过悲伤。你会爱过他们，也会恨过他们，也会自己爬上水池的顶端。是你说的，秋叶总落悲伤。只是现在慢慢，只是终于慢慢，灯光灿烂，灯火辉煌，把我想要黑暗。都是一样泪湿的时光，随意把它遗忘。站在湖水对岸，总有些过往。许的故乡，故乡总是在梦里。我把外套给穿上了，暖和多了。有没有？刚刚你们的耳朵还好吗？啊，我太烦了。刚刚耳朵还好吗？我都不敢乱动，哦，一动它就有那个声音。这好歹我花了400多块钱呢，买这一套，咋总是这么这样子呢？我这一套好歹400多买的，我的天哪！我就觉得，这伴奏听着听不见。
你听伴奏音量和我人声还好吗？阴天在不开灯的房间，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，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是寂寞的无聊消遣？香烟印成一张光卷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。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以为热情它永不会减，除了激情褪去后的那一点点倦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贪得无厌，我该赢了谁说过的不知检点。总之那几年感性了理性的那一面，真有好几年。这样是不是好看多了？相见感情说穿了，眼挣脱的依然之间。男人大可不必百口莫辩，女人实在不需楚楚可怜。总之那几年你们两个没有缘。你给我录个屏发群里我听一下，你给我录个屏好吧，我想听一下我这个唱歌怎么样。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，还是是寂寞的无聊消遣？香烟晕成一滩光圈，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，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。你录了吗？我应该把这个话筒我重新唱，重新唱啊。欢迎鱼哥。喂。
宇哥是不是更好看了？喂，谁能够将天上月亮电源关掉？他把你我沉默照得太明亮，关于爱情我们聊着的太长，爱了以后又不觉可靠。你也我看着你啊，走到了爱情的街道，有种不真实味道。我们一起忘了要搭一座桥，到对方心里找一找，体会彼此什么才最需要，别再寂寞的拥抱。情歌关掉，他将你我心事唱得太明白，当两颗心放在感情天顶上，想了太多又错得太少，你和我要心高，走到了爱情的边疆，有种不确定预感。我们一直忘了要搭一座桥，到对方心里瞧一瞧，体会彼此什么才最需要，别再寂寞的拥抱。我们一直忘了要搭一座桥，到对方心里瞧一瞧，体会彼此什么才最需要，别再寂寞的拥抱。唱不动，哎呀，这个唱累死了。录好了没？奇怪，录好了没？这唱的我累得不要不要的。后面那个灯开着好看。哎，有猫咪的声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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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回来了呢，档案有点大，我说我还以为民谣回来了，有猫咪的声音，结果我一看，你们都别哭，他要走你就让他走吧，
那只愚蠢的乌鸦。你吗？这歌超好听，超好听。几天吧，该放的还是要放下，一种叫做有固执的萧瑟，给我们的一场梦，你做得过瘾吗？我要的不是你爱我，更不是你恨我，都他妈的太麻烦，只是诚实的好好享受平凡。冰冰喵喵，我要的一定是对的。 Hello， 因为我错过，伤口偶尔还会疼。所谓矜持都是浪费，你的狼狈和妩媚，一种叫做一见钟情的东西，让人小心。我说对了就对了，哪来的那么多矫情？我要的不是你爱我，更不是你恨我，都他妈的太麻烦。只是简单的，只是诚实的，好好享受平凡。我要的一定是对的，因为我错过，伤口那只猫咪看到那只猫咪，它是隔壁的韩国餐厅的那个叔叔他们养的，他那只猫的名字是韩文，我忘了它叫什么名字了，它是韩语。在劫难逃的天真，也只为那首不算唱完的歌，我何必无可奈何，又问自己懂我如此寂寞，因为我如此感动，
夜幕过一般热热烈烈的场合，我并没什么无可奈何，又刁钻的放纵，我如此沉默，因为我如此自由。喂，还要找个天真的时刻，把精雕细琢的场景包空，还要得意忘形，莫名其妙，胡言乱语，废话连篇，那样不错，那样不错。就十秒啊。